影片开始前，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吗？赶快订阅我的频道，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资讯哦。OK， 影片开始 ，Let's go。除了这一方面以外呢，就是到下一张图了。就是另一点呢，就是让以色列这个迟迟不敢进攻的另一个问题呢，就是他对哈马斯在这个加沙城里面持续了十多年，是吧？挖掘的这个地道是非常忌惮的。加沙里面的这个地道，对对，加沙好像是几千公里，是不是？就是上千公里了，没有几千公里。好了，反正就是在那里蜿蜒，就是拐来拐去的那种地道。这个事情要说清楚，就是首先有一点。挖掘地道最好的方法就还是用机械，是吧？你比如用盾构机，嗯，是吧？你没有盾构机，那你至少也有掘进的那样一些设备，嗯，你炸药炸或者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操作。但是在加沙你要挖地道，那只能靠人来挖。为什么呢？因为你首先你没有机械，你很难有机械。以色列是不会允许有机械出现在加沙地带的，是连基本的连盖房子用的机械。嗯，以色列都不允许他进入，这是第一个。嗯，第二个，你机械进去了以后，你要不要用汽油、用柴油？对，同样，以色列也是封锁这些能源的，不让他进去。对，那你这些机械也用不了，对，是吧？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就是，你如果用机械掘进，那个动静就大呀，是吧？你那个动静一大了，那以色列不就知道了？那你这个地道就没有意义了，对不对？地道最大的意义就在于它隐蔽。对。他不知道你挖在哪里，对，这才是他最大的作用。对，你如果在掘进的过程中，他都知道你地道在哪里了，那到时候用那个钻地炸弹，直接跟你把地道炸了就完，是，对不对？所以说，对于哈马斯来说，他只能靠人力一点一点的去掘进，嗯，是吧？就是用锹头，用人去挖了，一点一点的挖，哦、反正他们人也多，对，嗯，而且要持续十多年、几十年的时间，这样去挖这个地道 ，OK， 是吧？才能挖出如今的这样一个规模，嗯，对吧？以至于他们给自己起了一个绰号，就叫“哈马斯加沙地铁”。嗯，对对对，哈马斯Gaza Metro， 哦 ，Metro Tunnel，OK， 嗯，加沙地铁。实际上这个他当然不可能走地铁，他只不过就是这样一个意思了，就是说，对，他的这个地道实际上是新罗西部这个图里面的这些画的这些地道。可能有真有假，在我看来有真有假，它不可能是这样子三个独立的区域的。对，它的地道应该是在串在一起，已经连成一片了。对，不可能是这样三个独立的一个区域了。对，那就是网上曾经有过一个新闻嘛，就是当时那个有一个媒体进入到，好像还是西方媒体进入到这个地道里面。对，很惊奇的发现，居然有人在这个地道里面往加沙地区送肯德基。你就是说，如果在和平时期，他甚至于可以保证加沙的居民在埃及通过网络，在埃及的肯德基来订餐，哎、然后呢，有专门的快递人员把这个埃及那边的肯德基里面做出来的肯德基送到加沙地带里面，那个拿到，而且快餐还是热的。那个肯德基的外卖不就知道它地道的结构了吗？这送快递的人也是哈马斯的人呢、啊，哦，不可能是别的人哦。哈马斯的兼职当美团外送，就对，类似这个概念。他平常的时候，他不打仗的时候，他主要生活。OK， 哦，对对对，对不对？也是。哦、但是这个地道就足以见得这个地道的便捷以及它的这个地道的四通八达了，哦，是吧？就是表面上看起来好像以色列已经把那个加沙围了一个水泄不通，围成了一个铁桶。但是实际上，正是因为加沙与埃及这边有一段边境线，那么通过地道相连，是吧？那这个，加沙城里面的老百姓啊，多多少少还能够获得外界的一点支持了、资源了， okay. 是吧？不管是什么样的，你说是民间是吧？他政府他肯定不会同意的，但是政府对这种民间的这种往来肯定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他也不会赶尽杀绝。嗯，埃及政府是吧？他毕竟都同文同种。嗯、他的政府他也要顾及自己在老百姓中间的这种声誉嘛。嗯，他要是过于倒向以色列，那这埃及的老百姓也要造反。嗯，对吧？而且那军队，关键是军队也未必会听政府的要求。嗯，虽然现在埃及他还是塞西嘛，他也是军政府了。嗯，但是这个军队，你如果埃及的政府一旦过于偏袒以色列，那这军队就不好说了。
因为毕竟这个千年矛盾嘛，还是这个话嘛，千年矛盾，这个深入到骨髓里了。你这个阿拉伯人要跟犹太人走得太近的话，那往往就死得很惨。拉宾和阿拉法特就是最好的例子了，对吧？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面呢，埃及到这个加沙呢，它通过地道就还可以满足，是吧？甚至于我在网上还看到过一个说法，就是，埃及这边甚至于通过地道秘密的往这个加沙城里面供水，就是有管道往这个加沙城里面供水，因为对于那个地方，它最重要的不是电，它最缺的是水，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它能够供水供进去，那人的生活就能满足。而且这个它通过地道来供水的话，又深埋地下，也不容易被以色列人发现，是吧？也不容易被炸毁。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呢，虽然以色列现在下令了，是吧？他那个内塔尼亚胡已经下令了对加沙进行最严密的封锁嘛，对吧？断水、断电、断粮，所有的东西都要断掉。但是实际上，加沙这边，你说只要是他有还能守住这个跟埃及之间的这条边境线的话，我觉得他们再坚持。至少再坚持一段时间，应该问题不大了。就有一个问题啊，就是说他跟埃及这边可以透过地道这样来补给嘛，但是应该这个补给的数量也是有限制，对不对？它是有限度补这些物资，所以它一般的在加萨里面的这些巴勒斯坦人啊，可能还是要受到这些被封锁之苦，所以一般老百姓在加萨里面的还是。会在这一段时间会很惨，物资缺乏什么什么，这些问那题是还会必然出来吗？的，对不对？必然的。人，你能够在地道里面生活的这种人，他毕竟是有限的。对，他应他该这个是地相道对就是高像，阶的，在加萨这里相对高阶的人。他又不可能，他也不，他这个地道，他首先是人力挖掘的，他也不可能像这种，别的国家是吧？城市里面建就是那种地下铁路，对，它补给到是了有战争限的时候嘛，会打，看就知道。对不对？他这个首先人。在里面存在的就是有限度的，而且它这个大量的地道还要拿出来作为哈马斯的抵抗组织的一个战场啊，是吧？用来给这些战士们来使用了，所以是吧？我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给平民呢，在地道里面生活比人在这个正常环境下生活的那个需求就更多嘛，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呢，在地道里面肯定是很少的人，所以就是主要还是说，生活在中间。所以以色列这个封锁其实苦了还是老百姓了，还是苦了加沙这些老那百是姓了。那，对，好，来你继续但是讲。我想说的这个呢，也还是也是一样的。如果要说回台湾的话，你看他加沙之所以能坚持，就是因为他在旁边多多少少还能得到一点援助，是吧？但是如果你要说台湾的话，他毕竟台湾是个岛啊，对不对？我还不要说这样去最高限度的这样的一个封锁，你就把那台湾那几个港口一控制住，那补给就断假绝设了。今天是解放军封锁台湾岛好了，那我们的处境会比加萨这边更惨，对不对？因为我们没有补给线了。你首先一点，那个按照正常来讲的话，你要封锁，第一个断掉的就是电，因为解放军有太多的手段，你就把那个台湾的这个电给掐掉，是吧？你到时候如果你没有自备发电机，或者是这种太阳能发电的这种设备，是吧？我们都有啊，我那们你有基本就没有电用。那你，你啊，太阳能发电的设备，如果你是放在房顶上，你觉得它还能活得下来吗？还能保留吗？好了，是主吧？要这是个我们的天然气发电比例太高了，你们把那个 运对输啊，给掐断，我们就 GG 了，对，然后，而且也不是说也不用把整个台湾的海岸线都封锁起来，我就把几个港口断掉、掐掉，你的能源通道就没有，对不对？然后再就是说完电，那就是水嘛，你的水从哪里来？我你们的水还不是台湾靠这个本地上有漂河淡流，是水不是？啊，我们台湾本地有对，淡水啊，但是你的淡水是需要这种山川河流通过水利工程把那个水引入到城市里面，经过这个净化以后，然后变成自来水供应到每家每户，对不对？我把你的这些水利设施，大坝也好，这个储水站也好，全部炸掉了呢。哎呦，好你的水坏哦，在你哪里们，来？你以为自来水就是水龙头一开，它就出来了，对不对？这个就。
最简单的水电你就掐掉了，是吧？那至于说油啊、汽油啊，那就更不用说了，那肯定也就没有了，嗯，对不对？嗯，就是很多事情就是这样的。当然，我说的这种情况都是一种很极端的情况，嗯，我相信解放军也不会这么干。是，停电是有可能，因为电对于这个抵抗来说，对于这个军队来说是还是很重要的，是吧？但是水这一块有没有必要这么干，是吧？因为这个。你水这样一干了以后，这种人道主义的危机，那不是三两天就能缓解的。是，那电力的供应停了，你要再恢复呢，相对容易。但是水一旦断掉了，你要再恢复起来就但其实你电就会引起人道问题了，因为那个些什么医院、医疗、什么民生都要用电。打贪污。对。那就是看这个战争要持续多长时间了。对。如果短一点。哎，48小时、72小时结束了，那应该可以了。医院得有自备发电机，嗯，顶个两三天应该问题不大，嗯嗯。但你要说打上两三个月，那就不好说了。我们斗志那么强，一定跟你们拼两三个月以上啊，嗯。嗯，好了哦，好，所以就讲回台湾，就我们这边台湾可能如果被封锁的话，处境会比这个加沙更艰辛一点，因为加萨现在起码还有一个跟埃及连通的这个补给的路线了啊、哦，是这样。好，来，对，你继续啊、哦。你可以看下一张图嘛？你看这个战争爆发了以后，埃及那边就老百姓，哎呦，看还真的是肯德基耶，看背着物资，就是通过这个地道网络进入到加萨。你看，那真的就是，这就是当年这个。我们大陆这边是吧、这个？哦，你是下一张，这个、不好意思，我停留在肯德基这一张哦。他真的再、下一张，真的有送肯德基耶！我操，哦，好，很好，很好，好来，这是哈马斯嘛？哈马斯他平常不当恐怖分子，哎，不是恐怖分子，对不起，美国的说法啊、哦，平常的时候就是一般的人啊、哦，做美团外送啊、哦。那这一张是那个地道的时候，战争开始，埃及民众。自发性的透过地道补给是不是？嗯嗯哦，他们背这些物资都是要走地道过来的。他不用走过地道啊，他只用背到地道口啊，嗯、然后哈马斯那边就有人接了、嗯，他就把他接过去了。所以埃及接力的形式嘛。所以埃及那边的人都知道这个地道了。喂，他们这个、哎、他肯定不会让所有人知道这个地道在哪，他肯定不会让所有的人都知道地道口在哪里。OK。但是反正就是大家会有一个物资补给的一个方式，你把物资背到哪个地方 ，OK， 把它下放下来就行了， okay, 你就可以离开了。OK， 好，他就接力嘛，接力传递嘛就完了、嗯，对不对、嗯？所以说这个也可以看得出人心向背了。嗯，那么在至少在整个阿拉伯世界，不管你官方什么立场是吧？有首鼠两端的，有站起来这个呼吁要一起对以色列进行战争的是吧、嗯？也有那种。打抱不平的是吧？但是更多的人、嗯、就是普通的老百姓，嗯，能够帮一把手，能够伸出手就伸一把手。对，而且都是阿拉伯世界的，对，嗯，这个很容易让我们想起这个当年这个就是，大陆这边曾经有一部老电影呢，叫《大决战》，《大决战》其中第二部叫《淮海战役》。嗯，淮海战役当时解放军的军队是60万嘛，是吧？嗯、国军是80万，嗯，就是解放军人还少，国军人还多，嗯。应该说解放军是处在一个不利的一个环境底下，嗯，但是为什么最后能，就是当时的陈毅元帅有一句话嘛，就淮海战争的胜利，淮海战役的胜利是小轮车推出来的，是山东老百姓用小轮车推出来的，嗯，就是当时的山东解放区的老百姓就用那种独轮车，嗯，把战争需要的各种物资是吧，从衣服、粮食，嗯，到弹药、枪支、武器是吧，全部用小车这样一点一点的背到前线。嗯，交给解放军，嗯，这样子解放军得到了源源不断的补给，才能够获得最后战争的胜利嘛，嗯，啊，所以说同样的，对于哈马斯来说，你说他现在好像是被封锁了，但是他有这么多的后援是吧？他至少能够短时间内是吧？又依靠地道，他就能够坚持，嗯，对吧？以色列他不会想要掐断那个加萨跟埃及这边的这条线吗？那就很简单嘛，第一个你要不要对埃及这边的目标进行轰炸，嗯，越境轰炸，嗯，轰炸埃及境内的目标，嗯，你要不要炸，嗯，你要炸那你就是入侵埃及咯，你就是想把仗打大了让埃及来跟你对抗咯，那对埃及做政治施压，让埃及他切断这边的补给线，埃及的政府已经说了呀，埃及政府已经说了，嗯，我禁止
巴勒斯坦和我这边有任何交易啊，也禁止巴勒斯坦人到这我这边来啊。嗯，但是埃及跟加沙地带交界的这个区域在西奈半岛上，西奈半岛就是本来就是一片沙漠。嗯，你在沙漠里面，你让我怎么去把这些人管住嘛？他又没有道路，也没有城市，这些人就是靠人背过去的。而且他只要默许民间的自主行动就好了。那就是你这种事情，你我有一百个理由说我拦不住。嗯嗯，对不对？嗯，我只要说我拦不住，你能把我怎么办？嗯，你就说你怎么样吧。你是个来炸我呢，还是说你要打过来？嗯，你想怎么样嘛？对，那以色列肯定不敢动手嘛。那这个事情，那不就是摆明了我眼睁睁的看着你都就没有办法。对，这个说到这个就可以有个类比嘛，也就很简单嘛，就是当年那个日军侵华的时候，在上海著名的这个四行仓库，嗯，是吧？八百壮士，嗯，为什么最后能够全身而退？他不就背靠苏州河那边是租界嘛？嗯，他只要退过了租界，我也就跑出来了。日本人他不敢打过来。对对 对, 对，就是一样的道理，是，对不对？是是 ，OK， 好。那你看有这一条埃及的这条补给线，那哈马斯他们可以撑多久？可以撑很久吗？也不一定。嗯，那这种撑所谓的撑。看是什么样的说法。如果你是要在保证自己这个加沙地带这么多的几百万的居民的生存的情况下撑住的话，很难哦，那撑不了多久。显然居民会牺牲，我估计，我估计一个礼拜不得了了。居民要，但是如果你说，如果说你说完全停止抵抗，撑到一直完全停止抵抗，那我觉得撑个三五年都没有问题。那就很久了、哦、我就依托地道嘛，我对不 对, 对，哪怕我一直在地道里面打游击，你就是抓不住我，那就跟你以色列打消耗战了，给你一下。对啊，对不对？我不在乎，我反正总是活不下去了的。对，我能杀多杀你一个我就杀你一个。对 对, 对, 对吧？那是这样子的玩法，三五年都未必能打得下来。而且以色列还得长期的重兵长期消耗在这个地方驻扎，长期消耗嘛。对 对, 对吧？对对，那之所以能够有这样的情况呢，到下一页，好，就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哈马斯，对，他的地道实际上是跟这个地面的楼房是相结合的，哦，就是他除了在地下水平方向上有一个网络以外，嗯，他在垂直方向上跟楼房之间也是有通道的，哦，所以他地道跟地面的那个每个楼都有，反正都出口这样相接就对了，对啊，嗯，这样就形成了一种地上和地下的立体作战的一个网络了。哎呦 ，OK， 这对于以色列来说就是很难想。你想很简单嘛，以色列假设啊，他清剿一个街区，嗯，他从这个街口这里进去，一栋楼一栋楼的检查，是吧？哎，这栋楼里面啊已经没有敌人了，嗯，继续往前走到下一栋楼，是吧？然后一整个部队慢慢的就走到整条街上了，是吧？遍布在整条街上面，嗯，然后原来那个楼里面没有人的，突然哈马斯通过地道又进入到那栋楼里面，对，出现在了以色列的这个军队的背后，对，然后冷不丁的给你一下，对，那你这以色列你怎么打嘛？对，对不对？对，对，你这种立体地上和地下的立体网络，嗯，你是最难对付的。嗯，好，假设啊，你害怕敌人的，害怕哈马斯从这个楼里面出来，嗯，我把每一栋楼都炸掉，对，行不行？行不行？你也不能保证每一栋楼炸掉了以后他就能够把那个地道口给封死了。楼炸成了废墟，是吧？但是地道口又没有封死，那你等于是给了哈马斯更大的活动空间。楼立在那里，是吧？他可能占地面积还就那么大，但如果楼倒了，他那个占地面积可能会更大，而且他是一片废墟。我想起了那个我们玩的那个打地鼠的那个游戏，砰砰砰砰砰，你讲就是地鼠会从哪个洞里面蹦出来，你知道我讲那个游戏吗？我知道哦，好了、哦、我也玩过了、哦、好了，反正我想起这个游戏了、哦、好，来你继续讲。我就说这种像这种地道与楼房的这种结合呢，对于任何一个进攻的部队来说呢，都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防守起来非常困难的事情。但是呢，这种应该说这种战术呢，它是有它的一定的这种怎么讲，有它一定的局限性的。嗯，一方面呢，就是它对于楼房这一块，它不能是那种个别坚固的那种钢筋混凝土的那种结构的楼房。嗯，因为这种楼房呢，它不容易在短时间内形成一个临时性的这种通道。嗯，
就是你比方说我要从这个地基比较稳出来，嗯，对，不是它的墙壁啊会比较结实，比较厚实。OK， 你比方说它这栋楼里面假设有一个地道的出口，嗯，那么你地道出来以后，它必然是在房间里面嘛，在某一个房间里面，嗯，对不对？嗯，那么我要从这个房间里面要接近到这个能够打击到这个进攻的这一个军队的这个背后，嗯，那我是不是要在这个房间里面，在房间与房间之间穿行？对，绕过去，对，对不对？对，在这栋建筑里面活动。嗯，假设你是一个钢筋混凝土的结构的一个房子，那你要穿墙比较难，从一个房间到另一个房间里面，对，你就很难去钻过那个墙壁，是吧？因为你不能保证它每个房间之间都是四通八达，都是通的呀，是，对不对？是，那你可能有可能会过不去。嗯，那么最好的方法就是把墙壁，是吧？敲个洞，凿个洞过来，是吧？就可以过去了。对，但是如果你是钢筋混凝土的这种剪力墙的这种结构，你没办法，你敲不开，有些墙你就是敲不动。OK， 是不是？嗯，所以说呢，这种钢筋混凝土的建筑呢，未必这种战术呢能够很有效的使用。嗯，这是一个。嗯，第二个呢，就是这种它的局限性呢，就在于第二个局限性呢，就在于你必须事先要对你的地道和你的地道口要做一个很妥善的、很完备的这种隐藏，就是在敌军进行搜索的时候也很难发现，嗯，是吧？一旦发现了地道口被发现了，那敌他反过来就被进攻方可以利用这个地道来进入到你的控制区域里面了，嗯，他反过来就可以反过来利用嘛。即便是人不下来，是吧？这地道他不熟悉，他不敢进来，他往里面灌毒气，是吧？或者是用其他的方式往里面灌水，对，是吧？或者用火焰喷射器往里面喷火，嗯。这都是杀伤的一种办法。OK， 所以说这种战法呢，它是有一定的局限性的。OK， 对于加沙地带，是吧？对于哈马斯来说，它可能在这个地方会非常好用。嗯，但是对于这个像台湾这种城市建设已经比较完善的这样一个地区了，嗯，是吧？或者说是它的相对来说它的规划肯定要比这个加沙地带好得多了。当然，是吧？当然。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嗯，在这种情况下，你说一下，在台北是吧？要打这种地道战，我且不谈你的地道有没有挖出来，嗯，是吧？但是你就想这样跟楼房这样结合起来来打这种战役，是吧？那我觉得这种成功几率都很低了。是，在即便是你能够短时间内挖出这样一些地道，或者是这个，你怎么能隐蔽行藏？这个我觉得难度太大了，因为台湾内部的目前呢就。大家看到了这样一个局面，可能地道还没开始挖，这个所有地道的这些，准备挖多深、挖在哪儿的这些信息都，恐怕都会公布出来。我们挖一挖，我们可能那个楼就下陷了，你知道？因为那个台北之前是盆地嘛，然后很多之前那个还有那个大直那边还沼泽地，对不对？还要填土，他们挖一挖，那个楼就陷下来了。之前不就是有那个新闻？大直那个那边的那个楼就下陷了，地壳就下陷了，地层了，哦，好来，对，你所以这个地道战不适合我们台北了，我们台北最适合的就是不要打战了，哦，好来你继续，好，再继续到下一页了，下一页这个你看哈马斯的这个地道，嗯，它除了在哎呦加沙城里面内部，嗯，它甚至于直接挖过了这个隔离墙啊。哦，他挖过了隔离墙，哎，他直接挖到了以色列那一边了。对，那以色列会不知道吗？那么就是这个事情呢，就是很简单。首先一点啊，他这个地道被以色列发现了，那我就不用了嘛，哎，你就废掉嘛，对，换一条嘛，哦，再挖一条嘛。OK， 对吧？你看那下一张图里面。下一张图，嗯，你看这个士兵，这明显就是一个以色列的士兵嘛。哦，他发现了哈马斯的地道。对，嗯，很明显的就是以色列。对，对，而且他们跟哈马斯各样的伏击和反伏击的这种作战了，嗯，是吧？嗯，那你干我一下，明天我干你一下，是吧？冷不丁的这样子。对，但是呢，就是我刚才说的，就是如果以色列军队大举进入加沙。对，那么很有可能以色列军队在之前没有发现的这些地道口就会被哈马斯拿出来用了，对，是吧？因为有很多地道可能哈马斯把它挖好了，但是不用它，对，甚至于不把那个以色列那边的地道口挖出来，嗯，就是我地道只挖一半，只挖过隔离墙，对，挖到以色列那一边，但是呢最后比方我最后剩十米，
对，或者剩五十米，对，这五十米地段我不挖了，对，我就让它放在那里不动，这样以色列你就发现不了啊，对，对不对？对，你发现不了这个地道。如果你以色列的军队大举入侵到加沙地带，那你是不是重兵就要越过隔离墙进入到加沙了？对，那你的这个你这些人需不需要后勤？是吧？不管是打仗用的弹药，还是说人吃的粮食、淡水，是不是都要从后面送进来啊？你后面送进来的那些运输补给部队，是不是重装部队？不可能是重装部队。那我哈马斯就可以通过地道，把人偷偷的送到以色列境内，伏击这样一些后勤部队。嗯，一旦后勤部队被打击了，嗯，那你前方的士兵就要粮没有粮，要水没有水，要弹药没有弹药，对，自然你就要撤了。对。对不对？对，所以说这种地道实际上对于以色列来说才是最大的威胁。嗯，只不过现在哈马斯还没有动作，是还没有开始真的还没有开始动作。是，嗯，那么实际上换句话说呢，也是对于以色列来讲，你越是重兵压境，往往可能对于哈马斯来说机会可能越大。嗯，因为你前方压下来的部队越多，嗯，你在后方。后勤供应就必然更越重，对，嗯，对你后勤供应更紧张，就越更经不起这样的折腾。对，折腾你一下，你比方你可能，如果你只是一支小部队进入到加沙，嗯，比方说一个连，或者是一个排这样几十个人进入到加沙，嗯，那每个人带一点口粮是吧？他坚持个三五天没有问题啊，是对不对？是凭着自己的弹药口粮。快进快出，打个三五天撤出来没有问题。对，但如果你是一个三五千人的部队，甚至于三五万人的部队进去了，那就不一样了。对，那你人吃马喂，那东西就多了。对，对吧？那你这个时候后勤补给的压力就非常大。对，而你这个后勤部队呢，往往又是一些这个防卫比较薄弱的部队。嗯，那就很容易被偷袭了。嗯，所以说这像这种越境的这种地道，才是真正的这个杀招。才是哈马斯的杀招。嗯，不在于那些我上一次节目里面说的，不在乎那些什么自制的火箭炮啊，这些东西其实说老实话，它可以短时间内是吧，对这个以色列构成一些威胁。但是毕竟它的这个哈马斯的这个军火生产，它不可能是在一个安全的环境底下长期的稳定的供应。对，对吧？它只能靠战前囤积的一些武器，它这些做。喂，重武器很快就会打光的。嗯，那么他是凭着手上的轻武器，嗯，凭着手上的轻武器怎么样能够获得战争的胜利呢？那就是通过这种游击战、地道战了。OK， 对不对？专门打你这个薄弱的地方，专门偷袭你这种薄弱的位置，让你有力使不出来，是吧？嗯，这样子才对于哈马斯来说最有利。嗯，但反过来讲，以色列每次要被偷袭的多，那他的怒火会向谁发泄？那只能是巴勒斯坦的平民了，就如同这一次一样。对，对不对？ 对， 对，可能更血腥、更残酷，嗯，是吧？嗯，这种方式来对平民进行屠杀了，嗯，对不对？嗯，这用这个当年美军在越南说的话嘛，是不是？那个站着不动的是越共，跑起来的是训练过的越共，对吧？这个他也会这样说嘛，是吧？嗯，这个真的、就是，对，而且在加萨地区，你哈马斯跟平民，你事实上也很难分嘛，你只能无差别的，嗯嗯，对啊，所以这个就是必然就会带来人道灾难，对对，同时呢，以色列也会面对这种比较大的压力了，嗯，对吧？嗯，像这种事情，其实说老实话，这个几乎在这种带有宗教性质的这种战争，这几千年来这种都是这样子，嗯，就基本上就没有任何的这种余地可言了，嗯，都是下死手，嗯，这是这一方面了。然后我们再看下一页。好，来 ，surprise， 现在是工商时间，我要跟各位朋友推荐我的 YouTube 频道，现在已经开了一个新的会员等级，叫做白金会员。那白金会员有什么福利呢？加入白金会员可以不定期的看到我推出的私房影片。以及可以加入我的 Discord 群组，成为高级成员哦。那至于私房影片是什么，高级成员有什么福利，哎，你加入就知道了。还不加入？还不加入？还不加入？赶快加入！